河呢。丹倩，你可以踩着我的脖子过河。谢谢你，长颈鹿。出来出来，我还要去买蜂蜜呢。熊二，快踩着我的脖子过河。长颈鹿，谢谢你。瞧哪去了，我还要买锯子呢。长颈鹿，快驮我过去。你买锯子也是砍树，我可不让你过去破坏森林。